你刚才想说什么？不知道怎么说。慢慢想，想好了再说啊。刚体检完，你休息过来了吗？休息过来了，我睡3个小时就够了。咱们晚上去看电影吧。嗯，去看电影。 霍乱时期的爱情，艺术影院有。这也太文艺了吧！我怕我会睡着的。咱们去看钢铁侠行不行？太商业了吧！不看。那好吧，我听你的。手续办完了吗？哎，烦死了，还要盖2个章。走以后，我打了个盹儿。我一闭上眼睛，你就在眼前晃，稀稀糊糊的。 就跟一团麻似的，是吧？迷途。秋冬，我一会儿再打给你，医生的电话进来了。哎，好。你好，方医生。你好，你和白丽琴在一起吗？啊，没在一起，白丽琴回工作室了，我回学校。还有别的吗？那个。 电玩大世界的15个推销员黄了，怎么回事啊？是宋经理的保姆谢的密。他这次返点不少，就算一个人返50，15个人他能返750呢？真是没底线，苍蝇肉都不嫌弃，这活没法干。是的，是很不行。 我劝您还是赶紧来趟医院吧。从断层摄影。 结合同位素扫描的结果来看，他的癌细胞已经开始扩散了。还有什么别的办法吗？有，但是要跟他的直系亲属商量，毕竟你们不是夫妻。还有多长时间？1年。 我还能做什么吗？他父母都在乡下，身体更不好，没人了。这大半年，你为他做的，我都看见了。不错了，你还能做些什么呢？我在这里见到的生离死别太多了。 有很多骨肉亲人，也远远不如你有情有义。不过就人道主义这一点来说，你做的已经高于了我的理解。你还年轻啊，跟我的女儿差不多大，我是不会允许她像你这样去恋爱的。大好的年华，就怕你们。 又怎么了？太荒唐！荒唐，什么意思啊？4年前，我们结束的就莫名其妙，昨天晚上又莫名其妙的开始。 为什么要说莫名其妙呢？该打住了。什么？
我们必须终止从昨天开始的念头。出什么事儿了？百丽琴，他已经……啊？他已经时间不多了，癌细胞扩散。昨天晚上刚有一点梦想，今天就出来这样的现实。我真希望这两天可以调换一下，就不会发生昨天的非分之想了。这一定是惩罚。依然，你别这么说。什么叫惩罚呀？一个人不爱另一个人吗？这不是道德问题。老白师太不行，可是分手这样的事儿，他本来就是感情的自生自灭。你别说成是良心事件。要我说，这两件事挨在一块儿，不是巧合，是上帝。他知道你会痛苦，让我提前一天来陪着你。我求求你，别再说什么惩罚这样的话了。问心无愧是很难的。咱们还是断开吧。老白最后这几步我必须陪他走好。当然得陪他走好，这是应该的，我也会尽力的去帮他。可是为什么要分开呢？已经发生的事儿，你可以从记忆中抹去吗？假装没发生，就当没发生。你让我怎么办？我跟他说你快死了，咱们拜拜吧，能吗？当然不能。还能怎么办？表面上跟他好着，背地里我们偷偷摸摸。我什么都不敢想，我只想回到两天前，你让我们都好相处。对不起，依然，你没有对不起我，你这是对不起自己。我们这个是高档小区，你当送水工，你当保洁，两个人能天天在一起，又能兼职钟点工，每个小时挣多少钱？啊，老板，这位先生是做 HR 的，我不太懂。坐吧。啊，郑总你好，我是特惠专列人力咨询的。特惠专列。您知道特惠专列？很厉害的猎头公司，我当然知道了。我们这小职介所还值得你们登门拜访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们做了一项市场调查，随机选了全国300家职介所，贵所也在内。调查是付费的。我没钱啊。你别误会，是我们向您向贵所付费。未来设计，你们这大猎头公司来调查我们这小职业所，不是想羞辱我们吧？不是，我告诉你，我这店都快关张了，弥留之际没有未来。关张？为什么呀？房租都付不起了。
再见，送客。那我先走了。上车，有重要事儿。去哪儿啊？路上说。哦。都摔成这样了，店里小妹的被我摔坏了，我只能跟她换了。哎，我介绍你认识一朋友啊，何老总，做连锁销售，财大气粗，出手大方，要是跟着他干，一定比你现在挣得多得多得多。可是我何德何能啊？别妄自菲薄呀，你有一大才华是何总最需要的。什么才华？山货呀。你也可以称其为演讲。一人说了，你有一个梦想，幽谷上升，高山下降，在北京买一套带车位的房子。谢谢一人还记得我说过的话，那都是以前的狂人日记了。我现在连房租都交不起，还买房呢。错，何总要是带你走上彩虹桥，那房子就在彼岸呢。不是老白瞎说。去年五三零的第二天，那个何总在北京一口气买了六套房，全是什么奥亚板块、朝青板块的，有钱。那连锁销售我也不懂啊。哎，不用懂不用懂，术业有专攻，学多了的人啊也有废物，像我。老板身体的事他自己知道，不能告诉他。怪不得他还有心思给我找工作。哎，那个连锁销售到底是干什么的？你问他去。那个渡边君一点都不像我，那么木。我在网上查过，挺奇怪的，那日本人为什么不把它拍成电影啊？这么有名小说。你安静待会儿好吗？你不觉得那侄子跟你很像吗？真想要我死。啊？他死了？我还没看完呢。演讲跟幽默一样，是由基因决定的。我对郑先生还是基本满意的。谢谢何总赏识。要谢谢白兄，谢谢白兄的举荐。
钱不是问题，就是会很辛苦。我不怕吃苦。就用这个吧，保持联系。回去以后，好好准备准备，明天一早的飞机，跟我去广西。详细资料手机里都有。明天，广西。我就走了，齐哥，一大早的飞机，多给您这半个月房钱，您能不能退给我呀？要提前退房是你的事儿，要想退房租没门，你也甭啰嗦。哎呀，齐哥，齐哥，您看我这一个乡下女孩子也不容易是吧？您就帮帮我吧。你要是不想走呢，给我这干也行啊，一个月给你2500，我可不像他似的欠你的，当月结。真的？当然。好好好。好什么好呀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你要是这么干，你得给我5块钱中介费。论文的事儿不用着急，那就改天吧。对，你先想好，白老师，你要写的东西是。您真的是白老师吗？啊，我是。白老师，真的是白老师，我们是山东师大来北京参观的，都是您的博客的粉丝啊。真的是白老师，白老师能合张影吗？可以啊。帮你，谢谢，谢谢。好 ，OK。好，谢谢。相机还给他们。谢谢。白老师，白老师，再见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哎，白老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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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。欢迎稍后再拨。Sorry, mobile bell is hung up。您拨叫的用户已关机。稍后再拨。老板，给你钱。不是350吗？哎，兄弟，那不说好300吗？你看我这货都装上车了，你要耍赖啊？我后悔了，要不你把他卸下来。是不是不要脸？你还。走走走走，快别挡我路，没见过这样的。刘子，郑哥。我要出趟远门，广西。这车送你了。啊，谢谢。你去干嘛呀？演讲。100块钱，怎么样？不说送吗？这车才收你100，还不是送啊？喂。什么？快走，快走，跟我去医生办公室。在哪儿？这边。这是不是白老师女朋友啊？对。这女的长得蛮清纯。看到了吗？鼻子，这型的想得开。哎。我秋冬啊，我电话摔坏了，我换了个号，那个我电话本都没了，你能把白老师和罗一仁的电话给我吗？啊，你等会儿啊，说。一人。雨晴，秋冬了，联
系不上，他换手机了。你打手机呀？先生，哎，哎呦，何总啊，小张，上我们的车吧。哦，咱俩原来坐的是同一班飞机啊，我怎么没见到你？何总坐的是头等舱，上车吧。好长啊，这车。啊，谢谢啊。在未来的一年时间里。这将是我们最后一次见。何总，什么意思啊？公司的业务遍及全国270多个城市，一次全面的调研，一个城市待一天，这一年就差不多了，好好干。你的梦想家园就在你辛勤的汗水里。
有没有信心啊？可是我还不知道要干什么呢。这个不重要，有没有信心？啊，有。没听见。有。看来是我岁数大了，耳背，没听见。有。苏经理，他有才，可重用。明白。我叫郑秋冬。你看，综合这样的基本框架，我们为你量身定制了大型的 PPT 公开课课件，宏观上打出金字招牌。你看这里，第一，国家投放在广西的“十一五”规划项目，从西部开发看来，扶贫的附加值逐年增加，这是政府侧面扶持的1040工程。咖啡能续杯吗？你先喝我这杯。其实来的学员呢，更多的是注重个人的发展，如何能快速致富、衣锦还乡的幻觉是他们内心的动力，敢于前期投入。勇气是什么？回报。这会不会是传销啊？瞎说！你是来这里讲课的讲师，是调养心理的理疗师，一分钱都不用出，这怎么能说是传销呢？那我是不是鼓动别人去传销啊？不许这么想，这是一项创新的事业，你还需要时间去了解。哎呀，何总也没跟我说清楚。你不用清楚。据我所知，你在大学毕业后就一直有个梦想，想在北京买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。为此，你在大学读书期间混迹于各种低端的证券公司、猎头公司，后来深感挣钱太慢而离开，然后你又去了尼泊尔。一年的时间，你们连采挖加收购，积攒了大量的冬虫夏草。别说了，这事我不想提。不，我要说，因为你已经忘掉了你的理想，忘掉了你为了钱、为了房子、为了实现你的梦想而付出的艰辛血汗，忘记了你丢掉的爱情。你一定要回忆，强迫自己回忆，回忆你们在带着价值百万的虫草离开尼泊尔的前夜，被当地代理商举报，走私罪名成立。一年的心血全部被罚没，血本无归，这样的切肤之痛，难道你都忘了？你以自身的经历加虚构的故事，在各地做着接待演讲，做着成功学的励志演讲，可是你自己却既不成功又难励志，开着职业介绍所，自己却没有个体面的职业。失去的梦想，沾着心缝里的女人，难道你真的都忘了吗？
电话，车东的电话。您的外卖，居正，好的。连锁销售比直销甚至传销更适合区域发展，这也是无数基金暗中支持的一个项目，用以对抗一些国外的直销骗局。各位兄弟姐妹，各位父老乡亲，我们为什么能在这儿相会？各位兄弟姐妹，各位父老乡亲，各位兄弟姐妹，各位父老乡亲，各位兄弟姐妹，各位父老乡亲，我们为什么会在这儿相会？最后我要说的是，小郑进步贡献巨大，论功行赏晋升 A 级，但不要自大，勿忘团队帮助。是。不必这样，这是上个月的录像，等于真人。哎，你看，是冲我们来的吗？稍等，刚才的警察是来处理 KTV 闹事的。哦，坐吧。明天没大课，放松放松，喝点。来，喝一杯。哎，数钱数到手软了吧？哎，你女朋友怎么不来看你啊？她比我还忙。大学刚毕业，忙着找工作呢。你让他来这儿吧，我带他。他哪行啊，文艺女青年。你老公怎么不来啊？去，胡说什么，你才有老公呢。没有吗？当着呢。哦，那是我搞错了，是那个菲菲是吧？哎，菲菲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啊？对我？谁说的？还用谁说？在两广大区，你来的最晚，
可升级快，奖励多。豪贤妹妹对你感兴趣了。